罗大宝的妙日常。今天家里来了一只小猫咪，然后我们现在把它放在这个房间里面，待会儿跟诺诺见面。哎呀，你这个猫太亲人了。福利时间到哦！罗大宝今天来发布一道趣味考题，只要关注加点赞，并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答案，我们会选出2位幸运喵获得罗大宝的抱枕奖励哦。请听题：看了这么多罗大宝的视频，你最喜欢罗大宝哪一点呢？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答案吧。想挑战更多考题，关注西瓜视频，每周6晚8点原创观察答题秀，考不好没关系，看看爸爸变成小学生到底能考多少分。